今天我家洗衣机打不开这个洗衣机的门儿，我就研究了一下，发现这个洗衣机的下面，这是三星洗衣机，洗衣机的下面看到没有？如果门打不开，里面还有水，你就先这个洗衣机的下部有一个小门儿，摁一下它会开，开了之后把这个水管子拔开，把里面的水排光，排光之后呢，这下面有一个白色的钮，把它旋开，里面有很多脏东西，这个就是脏东西堵了，这是滤网，把它大颗粒的脏东西滤下来。这个里面脏东西太多了，所以说这个洗衣机就锁住，不能工作。